天津是大陆四个直辖市之一，文化多元，饮食习惯自有传承。除了众所皆知的煎饼果子，还有锅巴菜、面茶。不仅天津人爱吃，外地游客也疯狂追捧。但在这根深蒂固的市井味当中，天津也有包容的一面。台湾年轻人就决定在这里发展事业，放弃原本财务主管的工作，开了一家属于自己的咖啡馆，烘豆冲咖啡一手包办，开业两年，培养不少死忠顾客。摩天巨轮坐落桥上，天津之眼是天津印象，海河悠悠穿城而过，流转城市脉动，在这桥界繁华中的包罗万象。小妹妹，这鸡蛋加茄子二两，要辣椒吗？大饼能卷进一切，来者不拒。说不讲究，煎饼果子又很挑剔。满同胞啊，骨肉的兄弟。绿豆面摊平，只打蛋撒葱花，标配俗称果子的油条或薄脆，多了在天津人眼里那叫不正宗。煎饼果子，天津是原发地，加什么火腿肠什么的，那都是后来改良的了。天津不加这些，你要辣吗？自己觉得还是这样比较接地气儿的了。5点多到这儿，然后过来排队，然后就排可长的队了，排到7点多，有的店都卖没有了。面面的，咸咸的，甜的比较多，糯叽叽的。两碗面汤一大碗粑粑，哎，粑粑菜就是用小米儿和绿豆，然后摊成了煎饼，再切成尖的、柳叶状的。天津早点天花板就在西北角，锅巴菜包裹一层卤汁，左上芝麻酱、腐乳汁、辣油，最后一把香菜绿意点缀，咸中带甜，每一口余韵不断。梅子面熬制的面茶，芝麻花生酱黏糊糊，浓郁厚重，饕客津津有味。在天津不可或缺的还有视觉飨宴。在五大道的范围里面，我们一共有23条道，纵横交错。马蹄声声响起，领着游客穿越时光。五大道曾经是九国租界，欧风贯穿，完整小洋楼建筑群一览万国风情，串起天津历史脉络。是买了明信片，然后特意来找过来的，然后想拍个对比的照片。意大利联排式公寓，为什么这个楼呢叫疙瘩楼？因为那个墙上你看，一个疙瘩一疙瘩，这个砖呢都是烧制过火的砖，这砖都烧坏了，为了赶工期，把这个砖给利用在墙上了。意大利设计师的意料之外，别具风格。80多年后晋升网红点，法式别墅细节在墙上如同裙摆般的波浪，细腻的展现包容性，正是天津魅力。天津是大陆北方第二大城，又是制造业重镇，不过充满浓浓异国风情，所以民众很容易就能找个咖啡厅来坐坐。也正是因为这个氛围，吸引台湾年轻人来创业，放弃原本的财务工作，转身投入咖啡行业。基本上是一个星期来3到4次，老板烘的豆子比较好喝，我本身就是冲着咖啡的那个口味去的。我觉得这家店的核心肯定还是 Allen。你看低音这美是好的。咖啡香圈粉无数，但2年前老板挥别熟悉领域，只向台湾咖啡大师学了一周，新手上路屡屡翻车，老客人还记得当年他的手忙脚乱。养成系的感觉，他最开始开这家店的时候我就在了，就是从他看那个拉花还经常失手，到现在拉花拉得很顺利，这个过程就见证了。天津它步调会比较慢一点，咖啡你就是变成说你把它做得好，大家认可你，那你这样子一个商业模式其实会比在其他城市更有发展的一个空间。预计2025年大陆咖啡市场规模达到人民币1兆。彰化英娜天津女婿谢元伦非常确定这是值得全心投入的事业。个性保守的他看似冲动，但背后经过缜密分析。比较擅长的经验就是做预算啊，做复核啊，做一个效益的一个检讨，了解摸底说哦这个产业那所有的机器设备、租金、人员成本是多少。当时我从台湾买烘豆机的时候，它经过海运，
他必须要做个烟熏，所以这个板子要1000块人民币，我那时候舍不得丢。谢元伦精打细算，装潢很吝啬，但身材工具却花钱不手软，关键的烘豆技术更要牢牢掌握，不能脏走。失败很多次吗？对啊，那不好的豆子就丢掉啊，大概有2麻袋吧，大概50-60公斤。我在企业做过啊，我就把它当作一种研发成本。我们就是咖啡小白要入行的话，我觉得东西要就是要一次到位，不要就是慢慢添加。设备的话，大概花了大概30万人民币。第一次看到这里的话，就觉得有点像我们台北的松烟一样。那就让我觉得有点家的感觉，这里很安静。我是想要做了一个就是跟市里的咖啡馆不一样的。反其道而行，谢元伦选择人潮少的地方试水温，稳扎稳打不造进，果然酒香不怕巷子深，在这个潜力无穷的市场逐步迈向大咖之路。